迷迭罪》，是讲述赵盼儿为救她的姊妹宋引章设计戏弄恶笑周舍。那到底她又用什么方法呢？由刘振中先生、邓燕萍小姐 为大家献唱，掌声有请两位。全遍他艳风五月，八分五算，千张要见，如月花灰一见，吹雪半睡收敛，虽说十分心倦，听楼从前恶韵喧，今天正似今远，朝比是全然，约我醉话说。玉字片片，白发暗变，华服你见，且看今朝护粉破落，复以昂行修断。
怀何伴啊？待我踏步往船啊边，是披千年冷雪难对我周前相恋。周公子又来，赵姑娘又来。太漫天孤落夜人年，心动了几天，念人米天乍娇羞俏无言，温柔扮作初燕，半红恨绵修禅得拜揭庄前，先机降贵莲花船，是不厌凡夫野艳。Keep
人比花仙，香风令我心痴痴醉，似风筝线断。周公子，周公子，哈、啊、哈，失了魂。落墨内心已乱，将疏狂心收敛，莫失礼人前。世间处处爱俏，故作与雅卖甜言，偶遇轻说峨眉并肩，惜啊孤雁，并摩前应可为意仰见，复康船连照船。人归受念，怎打算？周公子如斯关怀，盼儿感激不尽，料借琵琶，一诉心声。哦，姑娘，请。
正统城虚已尽，顺手把羊牵啊，系娇色啊泪遮红罗，恒河不弃凡夫，愿携手相视剑锋，乃老本寒殿，清其意三年，明日江南经相去，赞回金万两，礼聘下在前，丈夫理应养妻劳，迎娶天算不能夜
左右都逢月，怕是休憩。人像却未得盼儿，成婚啊断，古阵啊两条路都曲啊断，待妾从何足暖，西如修复是蓝田，送人将分飞燕，休书一字写言前，问句盼儿，此时可算了断啊？好，吩咐臣不见啦。好啦，咁就当作卖大笑，今次定影前一万两嘅二休书，递交在幕前。否啊，今夜前面已去分要点点望怀天，拜苍天拜佛天，方定帝天。
咁讲都啱嘅，都啱嘅。想妙音啊贱，大快身形气渐渐，妙计轻施何偷甜，教坊女言作践。最看盼儿美呀、啊。